有客户说他家吸景灯不亮了，叫我去帮忙给他看一下，什么坏了他自己可以去买，因为五金店就在旁边。等于说就是让我去给他判断一下到底是什么故障，哪里坏了。就是这个灯是吧？哎，就这个灯不亮。按一下开关看看。开的不亮。你开，你按一下，再按。哦，这个灯好像闪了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坏了。可能就是这个灯柱不好了。或者我去买一个。等一下啊，我来看一下这边有没有电压，看一下到底是这个灯坏掉了，还是这个开关坏掉了。不过估计话是这个灯条有问题，灯柱有问题，因为刚刚开的时候闪了一下。万秒交流档，这里就是个220的。220电压有，你关一下看看就。没有电压了，那说明就是这个坏掉了，灯条坏掉了，对。错了，我说就拿过来我去码子，哎，就拿回去给他看就可以了。对，你跟到五金店去买个一样大的就行了。好，比它大一点的。大一点的装不进去啊，这个壳子就这么大呀。这里就有一个螺丝固定的啊，它这个原来是塑料的，不然的话这边有吸铁石吸上去的。哦，你去买，那我在等你啊。好，我马上就过来。好的。这个客户也有一点动手能力啊，他自己把这个拆下来了，但是他就是不能确定到底是这个灯坏了，还是这个开关坏了啊？他以为是这个开关问题，因为他说按的时候有点不对劲，其实开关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来。咱们拉住它，紧住它。跟别个好。这边就是一个快速接头，卡进去就行了。好了，你看一下看一下。好，可以啊。好，可以。慢点。把背看一看就好了。我晓得呀，这个还用你说吗？我们干这个的，你说我懂吗？那我肯定知道呀，那我不知道，你说我可能会修这个吗？哇，这个好松啊！要这么松啊？对。这样就行了，简单的安装一下吧。可以。就这样了。